402解题说明。好，第一小题呢，我们看一下封面这一个工作表。依题目要求呢，要插入 SmartArt 里面的流程图。好，往下拉一下，向上箭号，确定。好，这篇呢，请大家特别注意啊，这一个格式里面我们要调整它的大小。那这边的大小呢，是23公分高以及 14.5 宽， on enter。 好，之后呢，我们要把它搬到 A1 到 H40 边框啊，搬移。好，放开以后呢，检查一下底下是不是在 H40 啊。好，之后呢，我们把最小的圆点这个，好，注意点到框框以后，我们按 delete。好，我们要把这里的文字要输入基本资料。好，在大的圆点这个地方，我们要输入劳退基金对照表。好，输入以后呢，我们可以先把文字选取啊，改变一下格式啊，标楷体40 PT。好，那另外一个地方我们可以用复制格式的这个按钮，把基本资料也复制。然后我们在设计里面选到白色外框，按一下，好，完成。好，第二小题呢，我们要在劳退基金对照表这个工作表里面，好，依据题目，我们要把它切割成两栏。好，我们首先在 C 栏这里按右键插入。好，接着我们选择 B 栏，在资料里面，我们利用资料剖析，好，固定宽度。下一步，好，在圆这个位置，我们点一下，我们等一下要切割的位置。好，这边我们就可以直接按完成了。好，完成以后，它会问取代目标储存格式，好，它会覆盖 C 栏。好，接着我们把 B1 跟 C1 两格呢，利用常用的夸栏之中，点一下，让它夸栏之中合并储存格。这边的资料数值资料是全形制。好，我们现在接着看第三小题，到基本资料这个工作表。首先我们点在这个范围内的任何一点。好，根据题目呢，常用我们要把它转换成表格。好，表格的格式呢是中等深浅13。好， A1 到 K41 有标题的表格，确定。好，转换完成以后，那接下来我们要把薪资这个栏位 H， 好，根据常用里面的设定格式化条件，将它的格式改成图示集里面的三箭号括号彩色样式。好，业投保薪资呢，我们是利用薪资的资料，然后到劳退基金对照表去找到，好，1、2、3栏的业投保薪资，还有等一下的劳工，还有单位的这些栏位资料。好，我们在业投保薪资这里，首先呢，我们先输入等号 VLOOKUP 这个函数啊，我们点两下，按 FX。这个位置啊，我们本来呀、用点的，好，可是点了以后，因为已经格式化了，所以会有问题。我们这里呢，自己输入 H2。好，我们把这个位置固定，因为等一下我们要用复制，好，所以按 F4 把 H 固定。那固定了以后啊，我们找到的这个薪资啊，由于它是数值，所以我们要先把它转成文字 TEXT。转换的格式，我们要给它两个井字号逗点，三个井字号。转换完以后，它是文字。那接着呢，还要再把它转换成全形字，全形字的函数是 big5。好，这时大家可以看到，它变成转换成全形字了。搜寻的范围，我们再到劳退基金对照表，从 B2 这一格，我们要找到 F2， 然后按 Ctrl Shift 往下键，再按 F4 把它固定下来。
好，传回来的值呢，我们要从123啊，所以这里呢我们输入3、哦、这边我们可以省略，那省略呢表示找到接近的值，好，按决定。好，那这边大家可以看到啊，底下它会自动的复制啊，这是表格的特性啊。好，接着呢我们还要把这个全形字呢以及题目要求把它转为成半形字，所以我们在等号这个地方我们输入 ASC 的函数，利用 ASC 把全形字转成半形字。好，转完以后我们接着从 I2 这里往右边拖曳，好，这里我们分别把它改成第四个，转为第四，好，输入，以及这边我们传回第五，输入。好，接着第四小题啊，第四小题是列印设定。首先我们看基本资料的版面配置，我们移到对话方块。好，根据题目要求呢，它是要设定列印标题。好，我们点到标题列，选到第一列，以及标题栏选取 A 跟 B 栏。好，完成以后按确定。好，接着针对三张工作表设定。好，点到封面，按住 Shift， 再按劳退基金对照表，变成群组。好，我们接着呢按版面配置里面的对话方块。好，接着在页首页尾的地方，依据题目呢，我们第一页不同，随文件缩放，对齐页面边界。好，接着做页首页尾的设定，制定页首，在页首的中央，好，我们要输入工作表的名称标签。好，格式呢我们把它选取以后，按到格式化文字，这边呢我们需要标楷体、粗体、20PT。 好，确定。好，确定。那页尾呢，好，在页尾的中央呢，我们可以先输入，好，这边先输入第一页除以共页，然后这边第一页我们插入页码。好，共页的地方我们插入总共的页数。好，提醒大家斜线的前后都要空一格半形的空白。好，确定，确定。好，到此呢解题完毕，验准新档 EXA04。 好，评分。结束。